师、同学，当耳边传来夏蝉美丽的乐章时，灿烂夏天已悄悄来到，而我们也即将离开活泼可爱的福星班。很开心大家与我们拥有那么多的回忆，很感谢老师为我们付出那么多的努力，如今我们就要离别，所以在此献上最漂亮的祝福与表演。